欢迎大家来到姐妹对红局，出场的小将士，姐姐华萌萌和妹妹金嘟。萌萌扑上去啃咬，紧接着嘟嘟反手一掌，萌萌撑不住了，率先倒了下来。嘟嘟仍不解气，又给了一掌，再来一下，萌萌捂脸，嘟嘟继续打，萌萌显得后继无力。哎呀，萌萌反击了，这一回嘟嘟率先退下。萌萌继续发起进攻，嘟嘟休息结束，回来了，两姐妹继续大打出手，合脚